好的，主播好，观众朋友大家午安。的确，昨天跟今天大不相同。昨天是强风豪雨，今天各地方来讲的话，虽然中南部雨势还蛮大的，但是在今天11点半的时候，气象局已经解除了台湾本岛各地方陆上的台风警报，也表示第一个台风已经远离，第二个它的强度已经减弱了。首先，我们来看它的路径变化。11点的时候已经进入，其实10点就进入到大陆地区，它的强度还会慢慢的减弱。虽然它还维持200公里，其实它已经不是一个台风的形态。为什么我这样子讲呢？全台湾各地方，包括金门、马祖，在它暴风圈范围之内，金门、马祖各地方的平均风力都是1到2级，阵风最大的也就是彭佳屿，大概是11到12级，比早上还要小，越来越小，而且这个整个云势结构来讲也不一样的，所以这个台风对台湾其实已经完全没有影响了，但是还有地方下雨。我们用这张卫星云图来给你做说明，为什么还会下雨？整个台风的结构你看得非常的松散，越来越扩大。在台风还没有侵袭以前的云，跟现在的云完全不一样。现在它已经减弱，它的云是扩散的；还没减弱以前、增强以前，它是云是密集的，所以非常的强。昨天台风眼也非常清楚，现在中心在这个地方，所以外围环流来讲的话也非常。虽然云很多，下雨的地方就是跟着它这边走啊。它的走向跟昨天不一样了，这个台风的走向跟各地方下雨的情况完全就是成正比。因为台风出海以后直接往这边走，如果它向北走的话，中南部的雨势会比现在要来得大。还好，它这里沿着290度方向西北西前进，所以这雨势量、风向来讲啊，都转成南向风。南向风的话，只有这靠近陆地或者边缘的地方才会下雨，所以现在目前最大的雨势大概在这个地方。东北角的宜兰说有一点点雨，未来这个云层很快的向东移动、向西移动，因为它每小时有18公里，所以很快的脱离台湾地区。现在下雨的地方下午更小，明天各地方的天气会更好。为什么？没有西南气流，没有锋面，它来得快，走得也很干净，所以在明天各地方的天气来讲啊，都会转成有太阳、有云的，而且呢，温度比今天热一点。接着来看各地方的下雨的情况，凌晨到现在，全台湾其实都下雨，雨量跟昨天的分配完全不一样。昨天是在东北角，就是新北市的乌来下的最多。昨天到现在凌晨到现在呢，大概687。今天呢雨量就很少了，不到100毫米的雨。重点是在中南部的雨量，今天最大的是嘉义番路乡293，上个小时293，现在也293，表示番路乡已经没下雨了，而且雨量比较多的地方是靠近彰化沿海地区，现在每个小时雨量大概是10到15 mm， 在增加当中。未来这个雨势还会减小，因为它这个台风整个向西移动，现在各地方下雨的情况会越来越乐观，所以整个虽然中部、南部今天是比较大的雨势，但是从现在开始，各地方雨势都会慢慢的减缓，风力会更小。这个台风对台湾的影响程度，直到现在已经大概结束。还有就是金门、马祖，尤其是金门地区，刚好在暴风圈范围之内，如果要坐船到飞机或者登机到机场的话，要特别注意，因为金门、马祖到厦门这段时间会受到它的影响，不仅仅风大雨也大，在这个沿海地区的话会受到它的影响，其他全台湾各地方的天气都会因为台风慢慢远离而天气会转好。以上是台风的最新动态，现在把镜头交还给主播。